哎，大姐，这么碎，这跟鱼怎么结合呢？一会儿我们要拿来做调料啊。哟，这骨头不当调料用啊？我们在家就这样，可以做鸡呀、啊，可以做菜也都可以。它是比较百搭的。嗯。哦。大姐们说，这种调料名叫骨头生，在过去只有年节时才会制作。人们物尽其用，把剩下的猪骨剁成小块，放上盐、辣椒粉、花椒粉等调味，倒入高度白酒去腥，搅拌后就形成了这种独特的调料。啊，以前冰箱也没有了，就没法保存，就拿来做调料吃。条件好起来嘛，就连那排骨都要拿来剁就腌了。以前是困难之后嘛，就骨头嘛。嗯，但不过这个排骨，咱一会儿需要给它煮煮或者炖炖什么的吗？不是的，这个我拿佐料拌拌的，腌在坛子里面啊。哦，腌坛子里啊。将骨头和调味料搅拌均匀，装入坛中，压实密封。只需一个月，骨头生就变得滋味鲜香，质地软嫩。它是当仁不让的特色美食，也是锦骨人心中的家乡味道。不仅可以做下饭小菜，还是一味难以替代的烹饪调料。